这里是我们的家，潍坊。白浪河畔，鸟儿振翅而飞，在蔚蓝的天空下徘徊。石门坊红叶遍染，让人想起时光变迁，仿佛能听见这片土地上千百年前悠远的回响。诗人的吟唱，或婉约，或豪放，红色的基因在传承，在发扬。家国的情怀是风骨，是信仰。一代代潍坊人前行的脚步，成为了更好潍坊坚强的脊梁。他们从不掩饰对这座城市的热爱，在此奉献，在外呐喊。他们深深懂得这片土地锻造了一座隐形冠军之城的工业之墙，成就了叫响全国三个模式的农业辉煌。在新赛道新产业上的领先起航，人才的聚集，创新的思想，新兴的政商，造就更好潍坊耀眼的光芒。时代经过这里，见证着这片土地的生生不息。哪里是向往的地方，就是我们脚下站立的地方。这是我们的家，我们的更好潍坊。